瑞士日内瓦街头这一辆电车外观不只出现台湾蓝雀，更写上台湾与 WHO 站在一起，展现台湾参与决心。因为 WHA 世界卫生大会22号就要正式登场，倒数时刻，台湾不放过任何机会，各国挺台力道也前所未见。美国国务卿布林肯18号就在 Twitter po 文重申，强烈主张邀请台湾参与 WHA 大会。我国驻美代表萧美琴不只分享布林肯贴文表达感谢，接受媒体访问更重申，美国强烈支持台湾的讯号非常明确，美国也积极发挥影响力替台发声，而不光是美国倾全力挺台湾。Canada's position on Taiwan is long-standing. We support its inclusion in multilateral forum, multilateral bodies to make sure that their perspective is heard. 加拿大总理杜鲁道连续3年表达挺台立场，德国联邦议院更通过跨党派挺台法案，支持台湾参与 WHA 和 WHO。今年看起来拿到邀请函的机会不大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看得出来我们努力的这个成果比往年都还要来得大。所有国际友人对于台湾、对于中华民国的支持，我们都是抱着一个感谢。除了感谢国际盟友相挺，卫福部次长李丽芬也将在20号率团前往日内瓦，不只参与周边会议，更将召开论坛，分享台湾防疫经验。尽管到目前为止我国仍未获邀，但台湾努力拼到最后，争取各方支持，就盼最后关头能有机会参与 WHA。三立全黄大丰周凯文小组台北报道。